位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赖老师呢要教小朋友呢折一个纸飞机。好，首先第一件事情非常的重要，你的纸呢一定要拿直直的。好，接着呢就跟着我们的步骤一起来咯。首先第一个呢，我们要把这张纸对折，这个角角折过来，这个角角折过来，角角要对角角。 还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，我们在折的时候，请你要用手指头把纸压一压，这样子折的线才会清楚，飞机才会飞得好。好，对折之后呢，我们把它打开，打开之后呢，中间会有一条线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做一间房子。好，我们要把上面的角角往内折，上面的这条线要对准中间的线。 把这个角角往内折，这条线对准中间的线，上面会成为尖尖的。手压一压，好，房子一边的屋顶已经完成咯。接着呢，我们要做另外一边的屋顶，一样这个角角往内折，上面要对准中间的线，屋顶的上面是尖尖的哦。 这样我们的房子就完成咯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把其中一边的屋顶打开，一样往这个方向折，上面的这条线要对准这一条线，往内折，折过来，记得上面还是维持尖尖的。折好之后呢，我们要把这张往外折，会变成一个三角形，沿着中间的这一条线。 往外折，它会成为一个三角形。接着，我们要把另外一边的屋顶也是打开，往这边折。打开之后，这条线对准这条线，角角对准角角。 接下来一样，我们要把它打开，形成一个三角形。记得哦，是沿着中间的线往外折。我们的鱿鱼就产生咯。好，接下来呢，赖老师要教小朋友做好吃的甜筒冰淇淋哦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呢往内折，这条线对准这条线，把它往内折。我们要做一个甜筒冰淇淋。 好，接着另外一边一样，这个往内折，这一条线对齐这一条线。我们的甜筒冰淇淋就产生咯，有没有很想吃啊？好，现在呢，我们要把我们的甜筒冰淇淋吃掉咯，把上面这个三角形往下折，冰淇淋就被吃掉咯。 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做一只啄木鸟，非常的简单，只要把现在的这张纸呢对折，沿着中间的线对折。哇，我们的啄木鸟就产生咯。好，接下来呢，要请小朋友注意一件事情，我们要把啄木鸟的嘴巴朝下。 现在我们要准备让啄木鸟飞起来哦。首先呢，必须要把啄木鸟的翅膀打开。好，下面的翅膀要往上折，对齐它的背部。好，往上折，翅膀打开了，嘴巴也要跟着一起打开，对齐上面的背部。一边的翅膀已经打开了，接着呢，我们呢要让另外一边的翅膀也打开，所以把我们的纸翻过来。好，这边的翅膀一样往上打开，对齐上面的背部，嘴巴记得一起打开哦。哇，翅膀都打开了，我们的飞机准备要坐好咯。 打开，打开之后，哇，我们的飞机就完成了耶！那么等一下呢，我们就一起来去射飞机喽。